今天呢，和大家分享的是高血压肾损害。高血压肾损害的部位主要有肾，主要是肾血管的动脉硬化，包括有肾小球的进一步发展的话，会影响到肾小球的硬化、肾间质的纤维化。这个高血压肾损害的早期的损伤表现，以肾小管损害、肾小管功能受损为主，表现有夜尿增多、尿液浓缩功能减低。晚期的表现有管型、有少尿、有蛋白尿、血尿的出现。进一步发展的话，会出现肾功能的一个衰竭。高血压肾损害除了有肾脏损害以外，还同时多有高血压眼底、高血压性心脏病等一些一系列的表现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